不仅要解决孩子鼻敏感的问题，还要改善他咳嗽的问题，而且还要调节免疫力、提升免疫力，要保护孩子的肺部还有呼吸道啊。我们一定要找那种没有添加剂啊，没有任何的药物啊，要100%纯天然的嘛，这样孩子吃得开心，我们父母也安心嘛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是要找这样的产品的话，那你一定要把这个 video 继续看下去。Hello， 爸爸妈妈，你好，我是2个孩子的妈妈，我今天就来跟你们推荐这个葫芦籽还有 Immuglo， 它们是没有添加任何的添加剂啊，或者是没有药物的，它们是100%纯天然成分，同时也拥有马来西亚卫生部 KKM 认证啊、HACCP 认证啊、GMP 认证的。所以葫芦籽和 Immuglo 不管你是给小孩子，或者是大人，或者是老人家都非常适合，而且还是液体状的，所以老人家跟小孩子都很方便喝。我的孩子哦，因为上学的时候接触很多人啊，然后时不时回来就会生病哦，咳嗽哦，一开始就有给他试着吃西药，不能好，然后再吃中药也是吃不能好。那几天熬夜要顾他，晚上咳嗽，他一咳一下我就醒一下，非常煎熬。然后我就找了这个葫芦籽和 Immuglo 给他喝，大概2到3天，他的咳嗽就已经减少了，晚上至少已经没有咳了。咳嗽、鼻水倒流、鼻敏感这种的话，我都会给他们喝这个葫芦籽还有 Immuglo。现在他已经很少生病了，就算生病的话也很快就康复，不像那时候咳了2、3个礼拜都不能好。如果你还有疑问的话呢，赶快来找我黄飞来了解更多吧。